创造历史了，中国队有很多球迷，球迷这么多，然后你有想对球迷说些什么话吗？我刚才已经说了，就是在这里比赛就是像自己的主场一样，就是球迷的呐喊声给了我们全队巨大的能量。我觉得这个对于我们今天的发挥起得非常那个重要的作用，所以非常感谢那个广大的球迷，希望他们明天继续为我们加油。